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遇到一个情形，因为刚刚有位同仁有分享的是他的校长有不小心在网络上查到他的完整资料，对啊，就是他自己的啊，包括可能他家人啊，什么一些比较私人的。请问你有没有，万一如果你发现你的资料在网站上的话，该怎么去移除掉呢？跟各自有关系嘛，对不对？所以我这边是有两个主题，在部落格上你可以找到，一个是如何去找旧的资料啊，另外一个是如何去移除，好，如何去移除。但是我们今天只讲这个库存页面，如果你有兴趣的再去看我部落格的文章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请问你有没有一个经验，就是当你在找网页的时候，搜寻引擎找不到哦，可是一按下那个超音节就怎么样，网页不见了，有没有遇过这种情形？请问如果万一你找的那个网页是很重要，你一定要看的，可是又不见了，敲门被弄救人哦，对吧？我们有时候会遇到这种情形，就是网页找不到了。那如果你是时间还没有太久的，其实 Google 有一个功能叫做库存页面，也许可以找到你要的资讯，因为 Google 会它会帮你做暂存，也就是机器人它会怎么样，到每个网站固定时间要看每个网站更新的速度，有的更新速度很快的它会常常来，那一个月来一次的还是一年改一次的，它可能就比较久才来一次，因为它要看你更新的频率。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其实如果你透过搜寻引擎，好，我们来看看我们的搜寻引擎，好，各位有没有想要找什么主题的？有吗？你们学校不要念出来，你要万一又找到开玩笑哈，来，比如说我们还是一样的哈，找我们县府的就好了哈。不是，好，没有关系，这样也可以。来，您看一下这边，我把它放大一点。平常大家看都是这样直接看，对不对？那么您注意一下，这里是不是有一个三角形？好，这里有一个三角，按一下，也没有发现有一个页库存档，这个就叫做库存页面，也就是 Google 会帮你做暂存。好，暂存。万一我发现我点了这个超链接，连不到了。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透过这个页库存档，它会帮你把它 Google 曾经找过的资料把它列出来。好，你看一下这里，它会在上面这边，我先让各位看完整的页面，它会在网页的上方，它会提醒你这个是什么时候它 Google 帮你抓的资料。好，这样可能各位看不到，我们把它放大一点。有没有看到他告诉你这是什么时候帮你抓的快照？有没有这样看到的哈？这个他是这个时候抓的，所以呢你可以透过这个，你现在在这边看到的其实并不是真正的网页内容，而是什么 Google 暂存的啊。所以如果你要找的网站，你可能前几天还看到，怎么突然今天看不见了，那这个时候可以利用这个试看看，有可能会找到，好，有可能会找到哈，这个是第一种方法。那么如果说你要找的网站那个时间已经比较久远了，怎么办？比如说可能一个月以上啊，甚至一年、两年、三年、十年以上的，敲门不要闹，有没有哪里有那个叫网站历史博物馆？网络上真的有这个服务诶，我吹我一狂。我先问一下大家对县府的网站，请问有没有什么印象？现在的应该没问题，大家都知道嘛。咱们以前问你刚才谁做的？想看看吗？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来，你往下走哈，这里有一个这个网站，你只要把你要查的网址放进去就好了。县府网址应该大家都知道吧？还是你每次都 Google？或者是你每次都偷偷在旁边彰化县政府，
应该没有吧？好，我直接打网址给您看就好了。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搜寻一下哈。好，十年前的话，我看他最早帮我们收集到这里，2002年的，你要看这一年的吗？我们来看一下好了，熊炸进去没？好，点了之后呢，你会发现有没有发现下面有一些有圈圈的，有没有？这就是它有暂存的，三年前的10月30号网页是谁乱的？有些图不见了，有没有发现那个页面还看得到？我偷看一下这个讯息是什么？哦，10月26号，顶班国小，有吗？有，这个国小的人吗？有，你可以点看那演唱会的。好，这个就不见了，哦，这个就不见了。那我们再看看。大概这个时候的，这个是2002，不是2002，来中文版，有没有跟现在网站不一样？不一样，真的不一样吧？不一样，还是大家很久没去现实网站了？我们来看看现在版，这是过去式，哦，所以你可以发现一件事情，你看这个是永靖国小嘛，哎呀。那怎么办？如果你的资料就被收集在里面的话怎么办？哦，其实蛮奇怪的，网络上有这种服务啊，他帮你就是一段时间，就是世界上各个网站把那个内容收集起来，就是变成一个好像历史博物馆一样。哦，所以这个很特别的服务，你看到比较近期的应该是长这个样子的。哦，这个比较接近我们现在的，对不对？这个是2011年的嘛，2011年的版本。对啊，所以其实如果你真的比较历史的，万一那个资料又是你必须要查的，因为我们现在有图书馆，但是就没有这种网页图书馆。有些时候我们是要查历史资料，哦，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去看，哦，去看一下，这个是蛮特别的方法，哦，在这边。刚刚我们那个 Google 搜寻那边稍微补充一下。